医仙说，如果你不好好喝药的话，你可能就再也见不到你的王妃了。嗯，去吧。嗯，小姐，嗯，可不可以商量一件事啊？ 不可以，不能不喝药。这药太苦了。当初你刚中情花之毒的时候，可喝了不少药，没见你这么怕苦啊。当初还不是因为你不在了，我心里苦，自然就不觉得这药苦了。但现在嘛，一只傲娇鬼，什么时候学的会撒娇的？ 不显丢人，当然是跟着我爱妃学的。我不管，反正这药太苦了，我喝不下去，不喝了。切，看来这家伙吃定我受不了他撒娇这招。嗯，有了。小姐，你去哪儿啊 ？Cosplay。 我是医仙身边的医女啊。医仙说，如果你不好好喝药的话，你可能就再也见不到你的王妃了。搞定！嘿，好啊，竟敢和本王演戏！ 本王看你十分眼熟，长得很像本王的王妃，不妨留下来，补偿本王喝药所受的口舌之苦。药苦，我怎么补偿啊？你甜呢？